您好，非常欢迎您再次收看《大法古》节目。那么过去呢，中国被称为礼仪之邦，而中国人呢也一向讲究伦理。但是在今天的台湾社会，我们常常会看到亲子或是兄妹之间发生乱伦的关系，或者呢孩子殴打年老的父母，甚至杀害父母的新闻。我们要请教摄言法师，在现代的环境里面，人们该如何建立正确的伦理观念呢？伦理的关系啊，是跟整个的社会的风气有关，也跟呢每一个人的家庭教育有关，还有跟呢学校的呀老师对学生的伦理观念的灌输啊也有关。只要其中啊有一环呢没有问题，那伦理观念会建立得很好。如果这个三个系统全部出了问题，全部疏忽了，那这个社会这伦理关系伦理观念呢，那只有啊自求多福。好的一些人呢，自己啊是啊能够尽自己的所谓伦理责任，否则的话呢大家就是乱理乱来了。所以伦理的关系除了啊亲子之间的伦理之外呢，辈分上的层次也算是伦理啊。那么如果说我们呢社会的风气社会的环境大家是啊遵守伦理的话，那应该大家没有问题。如果学校里边的老师非常重视啊伦理的教育的话，这也不会有问题。那学校的老师我不能够说是老师的问题，而是我们整个的教育观念教育体制教育的方针是有问题的。现在的年轻的人呢、啊、现在的人对年轻的小孩子们呢是、啊、提倡性教育，但是呢很少提倡伦理教育。所以伦理的观念非常淡薄，但是呢性教育啊非常重视。性教育是不是做得非常好呢？有问题，还在研究中。就是拿欧美来讲，也不一定做得非常的彻底非常的好，何况我们在这个台湾这样的一个社会。因此呢这个性的问题就变了泛滥，这性教育就变成了可能呢对于伦理的问题就模糊了。我在美国呢我在日本的时候啊看到一则新闻呢，因为母亲呢鼓励他的儿子在家里好好用功好好读书，不要到外边去打撞球去啊玩弹子玩电动，而鼓励他在家里好好读书。那奖励的办法就是跟儿子睡觉，用这种方式。这个儿子刚刚成年，还没有成年，还是个少年，就跟儿子睡觉。而这个妈妈还是理直气壮地在那讲了，他就是讲啊。但呢父亲呢也没有反对，而母亲就这样子做，这个伦理就变成了一种啊非常啊荒唐的一种现象。那么就是让大家来评论呢、啊、说这样子一个例子这样一个案例好不好呢，那也是这个人说是这样子好，那个人说是不好，说是但是有的人觉得这是很好玩的一桩事。所以类似的这种情形在我们台湾呢还没公开的就浮成台面上来，但是呢这些问题也是蛮严重的。因此说家庭里边的这父母啊从小的时候对孩子们对伦理的教育伦理的观念呢没有啊非常踏实的呀来告诉孩子，还有孩子这个父母们在孩子的面前呢对性的问题没有好好的处理。本来父母的这个性的关系啊不应该让孩子们呢参与或看到的。
但是现在的父母们也都根本不避讳，孩子们看到了也无所谓，像这样子的情形会造成乱伦。从小学校里边呢没有啊加强这一方面的观念和教育的方针呢、没有特别重视啊伦理，是父子之间亲子之间的伦理。现在这是讲到父亲啊母亲啊如何的爱孩子，如何的疼孩子，如何的呀、这个关照孩子，关乎孩子，这个是属于责任，但在伦理的问题很少谈。另外呢，我们这个整个的社会的问题，社会的风气的问题，社会的风气啊并没有啊鼓励，或者是呢没有那么的重视，所以伦理教育、伦理的关系、伦理的风气啊形成一种说是非常值得受人呢、这个重视的。所以是呢亲子之间呢发生了一些问题的时候，往往啊比如说最近啊一个儿子和父亲两个人喝酒，结果呢儿子把父亲呢杀了，然后呢母亲呢就到警察局去啊求情，说我这个儿子啊这个还好了，平常过去他听话了，这是他喝了酒啊，所以是做了这样的糊涂事啊，请这个法律啊或者是警察啊能够啊原谅他啊。这种情形已经是杀了父亲的这种啊罪孽罪啊，那么这个母亲啊还是这样子的疼爱儿子。那么像这种情形当然是了，酒醉以后杀人是一桩啊不是啊说这个蓄意杀人，不是啊以真预谋杀人，而是一桩啊意外的事件。可是啊单独的看这个意外的事件呢、也是啊非常啊这个悲惨的哈。我们如何说是不是救这个人，或者是啊这个问题如何的正面看这个问题，这个是呢我们这个社会上啊要好好的来讨论的。那讨论之后呢，使我们引起社会的各阶层的普遍的呀重视啊伦理的尊严，那我想我们的社会就会改善了。阿弥陀佛。成住坏空，缘生缘灭，很多的制度跟设施在经过一段时间之后呢，必然会出现新旧交替以及太旧换新的阶段，有破坏也有建设，原本呢是非常自然的事情，但是从开始破坏到完成建设之间应该有什么样的步骤呢？人们在破坏跟建设之间又应该如何才能够取得平衡呢？让我们恭请圣严法师来为我们开示。成住坏空是自然的现象。所谓成住坏空呢，这世间的任何现象啊，它从没有而变成有，也就是从无中生有。这个佛法讲因缘生因缘灭，由因缘相聚合的时候呢，这一个现象啊，某一种现象或者是任何一种现象，它自然就产生了。那么产生的过程之中，它不是突然产生的，它一定是啊渐渐地渐渐地啊完成的。有的看起来好像是突然产生，事实上啊这是你没有发现它，没有观察它，认为突然间发生了。而事件呢没有一样事情是突然间发生，那有的事比较发生的快，有的事发生的慢。那出现的时候我们叫它什么？叫它成。然后呢这保留着
正在啊运作的状态，我们叫它住。然后呢，经过一个住的时间呢，到了顶峰以后，一定要走下坡了。我们任何一样东西都是一样的，包括地球，整个的宇宙体，那小小到一个一粒沙子，都是由它形成的时候，然后到最后呢，到了饱和点的时候，顶点的时候再往下走，这个时候就进入坏，这个破坏的过程。那这个破坏的过程呢，慢慢的也是慢慢的消失的，破坏越来越散，越来越变形，那越来越变质，到最后这个原来已经完成的那一种现象事实就不见了，就变成什么，又变成空。空的意思并不是说等于什么也没有，而是这桩事实这个现象啊变了形不见了。像我们的人出生的时候是本来没有啊，有了父母结婚生出来了，生出来以后直接到死亡这个阶段好像是有的，是真的有的。那么死亡以后又渐渐这个人变成死人，然后变成了骷髅，然后连骷髅也不见了，这就变成了空。是不是真的空了呢？并不是啊，完全消失，这是这个现象啊解散了，解体了。那我们现在啊在讨论到这个我们的环境里边的制度、法律，乃至于一般的建设或者是建筑物，都是啊同样的规律。有的人说坏的不去啊，好的不来。还有呢，我们过年的时候啊讲一句话叫做除旧更新，把旧的拿掉，然后呢心里啊再把它促成。大家都希望有个新年，那个新的呀景气，那个旧的倒霉的呀已经过去啊不要再出现。其实新年开始以后第二年又变成旧的，不断的新，不断的是在旧，不断的新，不断是在旧。那么有的人呢认为呢，坏的应该把它破坏掉，好的才能够建立起来。所以是呢，现在听得说法律有恶法，诸位一定听过了。法律在这开始的时候啊不是恶法，因为有需要才把它定的，定了以后因为环境变了，情况变了，时代变了，需求变了，所以说呢那一个一成不变的那个法律啊就变成了绑手绑脚，反而使得人呢失去了自由，也失去了啊公平，那就变成了什么，就是恶法。所以恶法要不要，当然恶法要把它废除。可是呢恶法也是法，如果连法通通没有了，因为是法是恶法就不要了，那我们就失去了原则，失去了啊这个保护的这个规律，应该呢有新的法来接替啊这旧的法。新的法没有产生之前，那个旧的法不能够废止的。就好像我们做的房子一样，我们要啊先起到新的房子，我们才把我们的旧房子把它拆掉，我们先搬进了新房子，那个旧房子啊才能够转让给人。因此最要紧的，我们中国人常常说啊骑着马找马，
骑着一匹啊不理想的马，同时去找一匹啊跑得快的马。但是呢，如果你那个好马还没找到以前呢，你把一只老马、瘦马把它杀了、吃了，结果呢，你只有走路了啦，你就没有办法，你用马来代步，也没有办法用马来帮助我们工作。所以是呢，我们的原则呢，就是成竹坏空的这个过程之中啊，一定呢是啊新旧交替啊是有衔接的地方。像我们的生命也是有衔接的，这个生命到下一个生命又衔接的，不能够说一个空档出现，那是不安全的。阿弥陀佛。谈求职的问题，有一些受了高等教育的人，因为长期处于家庭跟学校这种单纯的环境之中，出了社会以后呢，面对种种竞争的环境跟复杂的关系，往往不能够适应，而不断的变换工作，或者呢干脆辞职，终日枯坐家中。那么身为一个社会新鲜人的父母跟师长，该如何辅导他们建立正确的求职心态，来面对就业市场的竞争呢？让我们恭请圣严法师来为我们开始。有很多的学校呢，有建教合作的制度，也就是学校每年都有一批新的学生毕业以后啊，进入社会去。而在学校里边呢，是成绩优秀的，就会啊受到各方面的呀、聘请、争取，而成为呀、各方所需要的人才。但是呢，也有一些学校没有这样的制度，或者是呢，虽然那个学校啊有这样的制度，但是因为成绩不够标准，成绩不是很好，不是那么优秀，那老师以及教授或者是呢学校呢也没有办法为你推荐，那这个求才的一些公司机关行号呢也不希望用你这样的人，那么这种人就可能呢就不容易得到你所啊希望的理想的呀工作。在美国呢又是另外一种现象，如果大学毕业找不到工作，那怎么办？再去读书，再去读一个硕士，读完一个硕士之后啊还是找不到工作，再去读书，读第二个硕士，要到读博士这个不容易，往往读硕士容易，读完硕士两个硕士啊是不同的这个专长的专业的两个硕士，那读到两个硕士以后大致上啊可以找到工作的，因为他的专长比较宽了。那这个钱从哪里来的呢？这个是钱是从政府借的，政府有这个制度，在我们台湾好像还没有这样的一个制度。政府借了以后什么时候还呢？每年呢从你的薪水里边逐年逐年的还，可能还上十多年，然后呢就还完了。那我们在台湾呢这种现象这种制度未建立啊，那怎么办呢？找工作人浮于事的地方蛮多，失业率蛮高，有很多的人呢说毕业就是失业，那只有在家里的等了，那父母们呢就是对孩子就在讲了，你怎么没有出息呀、你的哥哥哦，你的弟弟啊都找到工作了，你怎么找不到工作？你的同学啊都找到好的工作，你怎么找不到工作？你以后你不要回来了，你去找工作，找到工作再说，你找不到工作不要回来，这一下真的变成流浪汉了。有的不做流浪汉在家里边呢也是啊受到啊委屈，那社会上的人对这些人呢、也会啊以这个
大眼小眼看他们。还有呢，这些人自己呢也非常自卑的，找不到工作，非常的痛苦。他不是不想找工作，而是找不到适合的工作。既然是大学毕业了，是学农的，就找农业相关的工作；学法律的，跟法律相关的工作；学哲学的，跟哲学相关的工作。哪有这些工作呢？所以我所知道的，有好多人呢，是这个毕业以后马上改行。本来是学法律的，结果呢，去到邮政局去啊，去买邮票去了。这个。我问他为什么你毕业以后你学法律的应该做法官呢，应该做律师啊，应该做检察官呢？他说，嘿，这考不取，不容易考取，那个考不取，那我但是我靠这个邮政局，我一考就考取了，那邮政局正好要我争取了。像这样子的情形，那也不是很好吗？所以是毕业以后呢，不要选好挑丑挑金选肥，你找一份工作能够要你工作的，你就找到工作吧。找到了一份工作之后，慢慢的看看是不是有更好的工作可以找到，那再这个再找再谋出路。这个从佛法的观点叫什么东西啊？叫因缘。一切的事情是因缘呢在配合着的，你这个因缘呢成熟了，你自然而然的左右逢源，你想要的就马上得到。你因缘没有成熟以前呢，你碰地方碰来碰去，头破血流，还是啊碰壁。那么在这种情形下，你能够找到什么工作就是什么工作。有一个大学毕业的一个男生，他已经呢三年没找到工作。他的父母来问我怎么办，我说现在啊学徒弟很少人学，你这个孩子啊身体这个身强力壮，可以做木工啊，可以做泥水匠啊，可以做各种各样的这个劳力的工作啊。哎，他说那怎么可以，我这个儿子是大学毕业，怎么可以做奥秋的代志，这奥秋是不是啊，这奥秋的代志。哎，我说你错的，我认识的在美国啊有一位律师的儿子，这个律师的儿子啊是做什么的呢，是做木工。他大学毕业以后是没有工作做，他就去做木工。做木工之后呢，他要求深造，结果呢他做了木工以后啊越来越高明，越来越高明。后来啊他就成为啊一个木匠学校的老师傅老师，他是专门呢就是教人家如何的来做木工，这个做细的木工、精的木工、好的木工，他已经成为啊这个收入啊不比一般的公务员差。那么像这样子的情形呢，我认为我们的父母师长以及我们的青年们呢未尝不可以啊来啊作为参考。阿弥陀佛。